元之，习近平，你说对他来讲的话，包括几次的南巡，所有这些，现在是很重要一个宣传的时刻。对，特别是他这次去的地方是广东啊，特别是今天他去了深圳的40周年的这个庆祝大会，经济特区的庆祝大会。因为中共是在1979年的时候，他过去是比较保守的一个社会，但是1979年那时候他们准备要做经济开放啊，那所以就在广东的4个城市，包括汕头、珠海，然后深圳跟厦门这4个城市做了试办的经济特区。那所以大家其实对于这广东这4个城市是非常关注的。那后来，因为1979年之后又遇到6四天安门嘛，那个时候中共也遇到就是保守派跟改革派之间的角力，所以在邓小平的晚年大概在1992年的时候，他特意跑去深圳啊，去参加的这个去南巡啊，那一次获得非常大的关注，后来又变成一个习惯，就是说只要逢时啊，就经济特区的那个成立逢时，就会有领导人过去。所以江泽民就去了大概20周年。那胡锦涛在经济特区30周年的时候就去了。那这一次习近平他去的是40周年，可是他其实不是第一次去，他总共去了3次，这次是第3次去。那为什么呢？因为习近平他跟深圳的渊源非常的深他的爸爸叫做习仲勋习仲勋是谁呢？习仲勋之前曾经任广东省第1书记。好，那本来大家都以为说深圳的经济特区是邓小平一手催生，结果没有想到习近平上任之后，告诉大家，其实他的爸爸才是所谓的深圳特区之父啊。然后他爸爸在1979年的4月曾经做过深圳的经济特区的这个书记，就是等于是他一手催生。所以习近平在他刚上任，在2012年的12月的时候，上了1个月他就去深圳。那他当时去的时候，因为他才上任1个月，所以大家其实对他很好奇，就说：习近平你上任之后，你会不会继续这个改革的路线？结果他在当场呢就宣布，他说改革路线是正确道路，绝对要继续走下去，然后大家就放心了。然后后来他是2018年10月又再去了1次，但是在2012跟2018这中间发生非常多的事情，比如说2013年习近平提出了"一带一路"，2015提出中国制造2025，还有2015年的时候他提出一个粤港澳大湾区的一个政策，那这个政策当时有很多香港人反弹，为什么？因为2014年大家还记得吗？那时候有一个雨伞运动，所以香港人会认为说，你提出这个粤港澳大湾区是不是有一种硬融合，硬要把我们去跟深圳、香港、什么澳门混在一起，去削弱我们的自主性？所以那个时候香港人是有点反弹。然后再加上2018年的时候，习近平那时候透过修宪让自己的权力更稳固，所以很多人怀疑说，习近平是不是要走向独裁？你还会坚持这个经济改革的道路吗？结果他就是2018年去的时候，他还是讲说他们还是要继续就做这个经济改革。那这一次就是今天这一次他去一样中共一样是面临到非常多的问题，比如说疫情的问题、香港的问题，还有习近平接下来，因为你继续连任嘛，你未来对于经济的破坏到底是什么？在中美贸易战的状况底下，你怎么突破困境？所以他这一次去，大家非常好奇那他这一次呢？但是他这次去了之后呢，他也是强调了他昨天就去了那个潮州嘛，就是说要自力更生什么意思呢？很多人就解读说，他就要从那个中国经济从外循环变成内循环，他要改善自己经济的一些产业的本质，然后把市场变成一种内循环，去突破现在外界对他的一种围堵。这个是习近平这个部分。那另外有一个意义，他这次有一个意义，就是很多人在因为那个林郑月娥他本来周3就是要公布一个新的施政报告，他应该要去报告，结果忽然间不报告，为什么？因为他要等习近平来之后再做报告，所以他要根据习近平的内容来去调整他的报告内容，所以很多人解读是说，习近平现在已经解决了香港问题，等于说反中的问题已经被控制住了，那接下来香港呢，你就是要跟着我继续走，所以今天习近平其实有提出一个大战略就是说他要继续推动大湾区的这个建设，而且鼓励港澳粤的同胞们来投资这个大湾区的这个一些铁路建设等等，所以看起来啦，就是它会面临到一个融合，而且香港呢，因应习近平要来的，还发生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就是说，因为它居然无风，没有风一点点小雨呢，居然挂了一个8号风球，就是所谓的台风就说股市也不要交易了，然后很多人就酸根本就没有台风你干嘛要为什么要停止股市交易？然后还有人酸说这个是有史以来这个离香港最远的一个台风。然后后来这个香港天文台出来解释说，没有，我们是预测说可能会有很大的风雨可以看得出来呢，香港人是非常重视习近平这一次的这次的南巡。然后
昨天不是大家有看到吗？习近平去潮州的时候， Yeah. 他不是很亲民吗？前后都跟了非常多人，还去碰了一个爸爸，抱了一个婴儿，大家全部没有戴口罩。所以有人讲说是不是演的？不然的话，国家元首这么重要的混到人群当中，为什么大家都没有任何防疫措施？结果你讲的这个，我本来要提醒观众朋友，刚才的画面，等一下你还可以继续看，导播可以放。他在包括深圳啦，包括所有的演讲的那个画面，下面所有的人都戴口罩。就是昨天你讲说他去潮州那些旁边，刚才镜头各位观众看，没有一个人戴口罩。我们昨天就讲，你不觉得这太奇怪了吗？国家元首，而且平常讲，老共虽然我们必须承认他的疫情还是取得某种程度的控制，但是这种场合之下，你告诉我不戴口罩，太不可思议了吧？所以肖哥今天就发生一件事情，大家很紧张啊，就是习近平他在演讲的时候，其实发生演讲的时候，居然出现了咳嗽的状况，一直咳，然后还有4次停顿，还有喝水。然后呢，本来央视在直播啊，看到习近平咳嗽，马上拍下面的观众。但是因为呢，下面大家听习近平讲话都非常的安静，然后不敢出声音，所以只要你咳嗽，就像针掉地上的发出声响一样，被震撼了全场。所以呢，大家就是说，立刻联想到说，啊哈，你在咳嗽，然后你昨天又没有戴口罩，你现在对于防疫到底你们慎不慎重啊？所以反而习近平今天讲什么？还不如他被咳嗽这件事情，媒体报的来的关切啊。对啊，就刚才观众朋友看到的画面就是啊，你一个就是他在深圳40周年，那下面都戴着口罩；另外一个就是刚才他前天的时候去的那个地方都没戴口罩，所以为什么有人会怀疑说那旁边是不是都安排好的呢？因为身体应该也检查过了，就是你们应该都是身体健康，然后家世清白，不会有任何问题。你看一下，因为在现在之下，平常连我们疫情控制的这么好。你说小英总统出席在很多的场合里面，要不要现场大家要戴口罩？还是要嘛？这个还是要注意一下这些。可是所有这些，王远，我们现在看这些，包括李克强最近讲的话，跟习近平最近讲的话，因为李克强在这个节骨眼跟你讲说，各级政府啊，大家要打算要有坚持过几日子这样的一些准备。大家就在讲说，你们两个到底现在是唱哪一出啊？就是所谓的是不是真的有内斗或什么，或是五中全会，大家讲对他们来讲很重要，所以习近平南下所有这些都是为了维权维稳。我相信李克强，我相信他们中共内部现在其实蛮纷乱的，所以习近平更是需要他借由南巡宣示自己领导的权威，而且借由南巡，我觉得他这个有蛮重大的意义，他就是要形塑啊。从他们开国元勋毛泽东之后，再来邓小平就是南巡，就是邓小平去振兴了他们的经济。邓小平在41年前南巡之后，定了这个深圳的这个开发计划，所以他要形塑毛泽东开国元勋之后，哇，邓小平振兴他们整个中国，一直到他习近平，所以变成是毛。邓、习，他们就是这个中共啊正统的接班，他用这个来稳固他们党内那些包括李克强这些挑战者。赖老师，我先请教一下，五中全会真的有这么山雨欲来腥风血雨的感觉吗？目前看起来好像是这个样子，因为就是说。那个当然，我们在讲到说五中全会，目前大家很多都在看的，倒是说老共他们应该应该有重要的经济计划，特别是在之前就开始听到有很多所谓的内外双循环，内循环为主。然后呢，如果说是内循环的话，基本上就表示说老共他们自己也在想要怎么样跟美国脱钩，已经不是美国跟中国脱钩，是自己他也要脱钩。那所以说，这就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经济的这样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变革。是。那这个变革实际上又牵涉到说，因为很多官员照讲，他们今年要做的是就是那个小康的那个脱贫攻坚年。那很多官员他要怎么升上去，就看这个成绩嘛。没有这个成绩，那在今年五中全会或者说是共产党他的那个大会里面受到认证，他明年在那个两会的时候，他要升官升不上去。但是现在发现整个那个业绩完全改变了。那这边要怎么办？那往往一旦业绩改变，就变成怎么样？可以顺势给习近平另外一个新的清理对手的一个方式嘛。那我们可以看到，习近平他在之前李克强和他之间的那个矛盾变得越来越公开化。习近平说我们国家现在经济都还好，李克强开始讲说我们的紧经济、紧日子。
然后习近平说我们的这个科技要自主等等，然后呢李克强又忽然又讲到说我们要地摊经济，好，然后什么6亿人他的那个月不到1000块，然后7亿人月不到2000块的人民币这个样子，所以说很多的讯息通通都是互相的矛盾。OK， 那现在习近平人直接到了这个深圳那个地方去，那我觉得他当然一方面他是对香港有这样的一个那个意见，要传达什么样的东西。那另外一点我是觉得说，如果习近平整个人他人就冲到香港那边讲话，1国2就真的完全没有了，因为就变成说直接那个中国的国家主席跑到那个地方去指导香港要怎么做嘛，所以还要维持某种程度好像1国2制的样子，让那个林郑跑到深圳来那边听训，然后林郑他那边再继续去执行。但基本上我觉得习近平他的现在这些作为啊，应该是一方面是说针对那个国际上面，特别香港的议题对他所施加压力，而且要知道就是说香港现在的那特别是有关于香港的人权法等等，他目前是开始制裁香港的官员哦，很有可能会牵涉到说中国他香港决策重要的一些官员。